Hello， 大家好。这个短片是有关电脑科技常用简称的第三辑，也都是最后一辑，会是由 Q 到 Z 字头的简称。如果你有兴趣，欢迎看回之前两辑的短片，你可以在这个短片底下可以找到他们的连结。有朋友提议我简单解释一下每个简称，非常多谢这个提议。好，今次呢就用这个表达方式。如果你觉得这个短片有用，记得给个赞、留言和跟朋友分享这个短片。多谢各位。RAM Random Access Memory 随机存取记忆体，它是系统譬如电脑里面一个零件，用它来短暂储起一些资料。它会储住电脑用紧的资料，目的是更加快速地去做到有关存取的功能。但是如果没有了电源，譬如删了部电脑或者停电，暂存在 RAM 里面有关的资料就会没有了。另一方面，如果系统需要执行的程式越多，所需要的 RAM 就越多了。RGB Red Green Blue 三原色，通过对红、绿、蓝三个颜色的变化和它们互相之间的混合，来得到各种的颜色。ROM Read Only Memory 唯独记忆体，它亦都是系统譬如电脑里面一个零件，当它储存了资料之后，我们就不可以改这些资料或者将资料删除。但是在另一方面，储存在里面的资料呢是不会因为没有电源而突然间没了。 SDLC Software Development Life Cycle 系统发展生命周期，它是描述一个电脑软件系统由开始计划到最后完成的主要过程。 SEO Search Engine Optimization 搜寻引擎最佳化。 SEO 是一种透过了解搜寻引擎，也就是 Search Engine 的运作规则来调整个网站，来提高这个网站向有关 Search Engine 里面的排名方式。现在比较多人用的 Search Engine 包括有 Google、 Bing、 Yahoo 和 Baidu。 SMS Short Message Service 简讯，它是一种运用移动设备譬如我们的手机来发送和接收信息的服务。 SMTP Simple Mail Transfer Protocol简单邮件传送协议。 SMTP 是一种协议，用在 Internet 上面来发送 email， 所以当我们发出一个 email， 因为有 SMTP， 对方可以收到我们的 email， 而我们也都可以收到人家寄给我们的 email 了。 SOP Standard Operating Procedure 标准作业程序，它是指将有关的标准操作的步骤同埋要求以统一的格式指导职员怎样跟住所需要的标准来执行有关的工序，目的是减少出错并且符合有关业务的标准。 SSL Secure Sockets Layer 安全通讯协定层。 SSL 是保障在 Internet 上面输送数据的安全，它运用了数据加密的技术，也就是 encryption， 来确保数据在网络上面输送的过程中不会被其他人截取或者偷听。 TB Terabyte 是一种信息计算的单位，它通常用在硬盘也就是 hard disk 的总容量那里。一个 terabyte 是等于1000个 gigabytes， 或者是等于100万的 megabytes，又或者是等于10亿的 kilobytes。 TCPIP Transmission Control Protocol Internet Protocol 互联网协议套件。 TCPIP 是一种网络互相联系的通讯协议，来给多个电脑在网络譬如 Internet 上面来互相联系。它有两个核心的协议， TCP 和 IP。 TCP 是控制输送的协议，而 IP 就是互联网络的协议。 UAT User Acceptance Test 用户签收测试。 UAT 就是在 SDLC 里面其中一个阶段，在 UAT 的时候，有关的用户或者是负责测试的人员会根据测试的计划用准备好的测试数据
来测试个系统，将所得嘅测试结果咧嚟决定系唔系签收呢个系统。UI User Interface 使用者界面，佢就系使用者实际接触到产品嘅部分。当使用者响 Interface 上边揿某一个功能，佢就会启动有关嘅程式。譬如，当你响手机嗰度揿相机嘅 icon。你的手机就会显示相机的 UI 了，它提供了有关相机的功能，现在你就可以开始用相机了。 UPS Uninterrupt Power Supply 不间断电源，它是一个机器，作为一个后备的交流电源，当没办法提供正常电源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用它来维持电器，譬如电脑正常操作，它担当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来确保电脑系统不会因为电源中断而令到系统不可以继续运行，或者令到资料流失。URL Uniform Resource Locator 统一资源定位器，它是每一个网页向 Internet 上面的地址，就好像你的屋企地址一样，你的朋友是需要知道你的地址才可以去到你的屋企。每一个 URL 都是独一无二的，不会有相同的 URL 给不同的网页。 USB Universal Serial Bus 它是一个硬件，可以即插即用，也都拥有热插拔的特性。什么是热插拔呢？它是指当电脑在开机的状态之下就可以即插即用，不用经过删机再开机的程序来安装个硬件。 VoIP Voice over Internet Protocol互联网语音协议，它是一种语音通话的技术，经由网际协议，也就是 IP 来达成语音通话和多媒体会议，也都是经由 Internet 来进行通讯。一些比较多人用的 VoIP services 包括有 Skype、 WhatsApp、 Signal、 VPN Virtual Private Network 虚拟专用网络，它为你的网络流量进行加密，同时保护你在网络上面的身份。 WAN Wide Area Network 广域网络，它能够连接多个城市、国家或者跨越几个州，并且能提供远距离的通讯，形成一个国际性的远程网络。 WWW World Wide Web 互联网，它是网络和网络之间所串联成一个庞大的网络，它包含了非常非常多的网站，来给使用者去到想要去的网站找资料，或者是用网络提供的服务。这个短片就用 WWW 来结尾。你如果觉得这个短片有用呢，记得给个赞、留言和跟你的朋友分享。 OK， 下次再见，拜。Thank you for watching. See you next time. Bye.